网上不都说你外表英俊、沉默寡言、高贵冷艳吗？怎么跟网上说的形象那么不符呢你？你是说，我外表不英俊？我不是说这个，我是说啊，你一点都不沉默寡言。遇见你之前，我确实是沉默寡言，但现在啊，我就只想让你不舒服。哦。 对了，说起来我还要恭喜你呢，听说你拿下了山下的代言啊，林薇姐做事也是雷厉风行的啊，一个礼拜就拿下了，马上就要拍广告了，是不是啊？要我说啊，还得感谢那个贴吧发帖的人，要不是他故意抹黑的话，我也接不下这个代言。你说，他现在是不是已经气疯了？ 让他白捡一个热搜，一个代言，这波亏大了。摔车五百，从工资里扣。变态、啊。啊、天台来，大家幸会啊！呃，我首先代表我们山下广告对大家的到来表示欢迎。 呃，我们山下广告啊，走的都是高端的路线，这代言人不在多，而在于精，咱们就干一杯，来，领总喝一个，敬大家、哎。天哪，这不是韩金墨的一幕情侣绯闻女友李维倩吗？不得不说，这真人的脸可比照片上的整容塑料感强太多了。 承蒙李导和刘总的抬爱，我经验不足，若是明天表现不好，还请两位多多担待。哈哈哈哈，李小姐严重了啊！我们山下所选的人，从来都没错过。来，合作愉快，合作愉快，合作愉快。也请金墨多关照。 难道 CP 不是绑的，是真的？来，季末，我敬你一杯。哎，希望咱们这次合作成功啊。呃、嗯，哦。 李导，合作愉快。来、嗯，怎可怎么看这两人都不像是两口子呀？是演技太好，还是确实不是 CP 呢？我吃素。 怪不得要提前一天到呢，原来是要为了营业。因为明天要拍日出。我要不要再给你倒杯水啊？不用，不渴，困。你是不是忘了这是我房间啊？ 私下里面不会开车，让我给你当司机、当门童，还摸鱼摸到了饭局上面，吃的挺香啊。你可真是我见过的史上最大牌的主力。那还不是因为您是自带牌的艺人吗？明天三点开工，早点休息吧，睡不了几个小时，我先走了啊。